本视频属于道友听书，未经允许，请勿搬运、妄线。你能奈我何？第5集。魏无羡久久没有回来，蓝湛想破除魏无羡的防护结界去找他，刚刚破开，就听到远处传来一声爆炸声，是魏无羡方才前往的方向发出的。蓝湛连忙赶过去，熔岩从脚下蔓延，一点一点地想爬上他的身。蓝湛每迈一步，岩浆就往哪头去。带着想吞噬他的气势，岩浆往上的速度加快。蓝湛运起神力，将它们击落，飞到半空，看着这些莫名其妙出现在这里的岩浆，感到奇怪。这里不应该有这些东西的。这时，岩浆化为了火龙，以极快的速度向他奔来。火龙分成了2道，一上一下，明显是想吞了他。蓝湛运起冰系的法术，向他攻去。魏无羡感应到自己给蓝湛下的防护阵法被破了，当下担忧起来，准备速战速决。眼前带着毁灭性的能量体迎面袭来，魏无羡看着下方的东西，这是最适合弄死他的位置。魏无羡没有躲，抬手一挡，砰！能量体迎面撞上了魏无羡，而造出能量体的生物也被魏无羡弄死。解决了这里的事，连忙赶去蓝湛所处方向。此刻，蓝湛刚刚把岩浆全部冰封，就见岩浆莫名其妙的消失。正想去查看，就见魏无羡闪身过来，抓着他看了一圈，眼神担忧，眉间紧锁：“不是让你老实待着，我怕你出事。”“我能出什么事？”魏无羡反问。“你没受伤吧？”“没有，刚刚是怎么回事？”“不知道。”魏无羡应。“蓝湛，那些是什么？”“不知道。”“蓝湛，你刚刚在和谁打？”“不知道。”蓝湛一问3不知。蓝湛默默看着他，悠悠道：“你不想让我知道？”“知道什么？”魏无羡歪头，面上带着茫然、无辜、懵懂，甚至还有几分单纯。蓝湛凭他刚刚靠近这里的神色，和他给自己立结界时的冷然严肃，蓝湛不信他真的不知道，只是他不想告诉自己。晚间，蓝湛再次拿起他的手靠到他怀里时，魏无羡并没有推开他，仅是眼神玩味似的瞧着他。“不是生我的气了？”蓝湛搂着他腰，坐在他腿上，清冽的嗓音淡淡然的：“不冲突。”生气与往他怀里钻不冲突。听明白他话中之意，魏无羡丰神俊朗的面上扬起笑颜，分明是魔，笑起来却没有丝毫阴森可恐，还透着几分仙。不看他的魔息，真的很容易让人误以为他是9天之上的神君。即如此，那本座就不哄你了。只听他用他那低沉悦耳的声音道出这句让蓝湛想瞪他的话。说罢，他还笑眯眯的，似是一点也不在乎他生气与否，只要自己黏着他就好。气得蓝湛想撒开他，忍了忍，狠狠掐一下他。魏无羡笑脸立刻扭曲了，捂着后腰，疼得龇牙咧嘴：“你这小仙君，谋杀亲哥呀！忘了是谁把你从一个小小的奶团子带到这么大的了？小没良心的，你才不是我哥！”蓝湛哼道：“当初我只是人小，年龄不小，何来你将我带大之说？”魏无羡笑着搂上他腰，手臂把人往自己怀里带一带：“哦，年龄不小，那你有多大呀？有我大吗？没你大，全神界都没你年龄大。”想了想，又加上一句：“魔界也是。”魏无羡：“嘿，你个小仙君，又想跟着我，又得罪我，不怕我一气之下强行送你回神界呀？”蓝湛默默搂紧他：“我困了。”魏无羡轻笑：“睡吧睡吧。”搂着他轻轻拍拍他：“除了你，怕是没几个人敢往本座怀里钻了。”蓝湛：“翌日，魏无羡以手中的光芒指引方向，往前一路走去。再往前就是人界了。蓝湛看着不远处的神人2界分割线。魏无羡点头，顺手搂过蓝湛的腰，将人抱在怀：“小仙君，你极想跟着我，那我得事先和你约法3章。
什么3章？一，时刻跟着我，不准去我不让你去的地方。前面那5个字蓝湛巴不得，很顺从的点头。2，得听话，不准哪危险往哪跑。3，一有危险赶紧跑，不准留下恋战，哪怕我正在打，你自己是最重要的，不准让自己受伤。最后一条魏无羡着重强调，以上的犯了1条，我都送你回神界。这最后一条蓝湛有点犹豫要不要应，直到魏无羡眼神逐渐危险起来。蓝湛猛点头，管他啥，先应了再说，真有危险，哪怕要跑他也得带着魏无羡一起跑。至于打不打，看情况选择。见他如数应下，魏无羡才似是满意的点点头，严肃道：记住啊，让自己少了1根头发，我都送我回神界。蓝湛接过他的话，记住，要乖哦。人界，2人降落在一处不知道是哪里的村镇，魏无羡手上的光芒更盛。就是这里了。魏无羡搂着蓝湛，严肃而认真的道：不准乱走。蓝湛往他怀里靠一点，表示会乖乖的。魏无羡带着蓝湛去找了一家客栈投宿，一路上2人都在观察这里，这里的民风挺好的。魏婴，我们来这里干嘛？蓝湛站在房间的小阳台往下看，问着一旁的魏无羡。我有事，能告诉我吗？不能。哦，蓝湛委屈巴巴的应一声，然后接着往下看。已然万年之久没来过人间，斗转星移，人界早已是一番新的景象。蓝湛对于新鲜的事物感到好奇。魏无羡看出来了，弯弯眉眼，开始逗他，想出去。蓝湛亮晶晶的眼睛瞬间看向他，眸中带着一串的就差狂点头了，瞧着可爱的不得了。本座也很想出去。蓝湛的浅色琉璃眸瞬间发出一道巨亮的光，扑闪的。可是不行啊，此来是办正事的，怎能浪费时间于这无聊之事呢？魏无羡略显惋惜的道，说完还叹了一口长长的气，好似真的是想出去玩，可是又无奈有正事不能去的模样。一瞬间，蓝湛眸中的光瞬息间便消失，小脸蛋垮下来，唇瓣微不可察的嘟起一点点，捏着自己手指，用脚背轻轻踢了一脚魏无羡的后腿。似是纠结，想出去，却又不想因为自己出去误了他正事的纠结，踢他一脚，让他赶紧做个2个人都满意的决定。于魏无羡眼中，这模样像是在向他撒娇，小仙君这一动作，惹得魏无羡心都软了。强忍笑意，接着逗他，不过呢，想去也行。蓝湛猛然看向他，等着他的下文。魏无羡弯腰靠近他，抬起右手，点一下自己的脸颊，笑得异常玩味，调侃，漫不经心，亲我一下，就带你去。笑得如此流氓就罢了，说出来的话更是让蓝湛想踹他。而现实，蓝湛也踹上去了。你带不带我去？小仙君气呼呼地看着自己，明显反应过来魏无羡在逗他，生气了。魏无羡知道逗得也差不多了，再逗就炸毛了，当下笑着连连应，带你去。接道。魏无羡双手负后，眉眼含笑，眸色温柔，缓步跟着前面一袭白衣，在浅金色阳光下美的不可方物的谪仙。2人之间的氛围引了许多注目礼，从来都没有见过这么好看的2位公子，而且其中一位看另一位的眼神带着无限的柔情与温和，好似眼前的人是他想捧在手心上的心上人一般。